大家好，欢迎来到我们日更频道的今集呢，就来跟大家更新一些疫情，澳门疫情的相关资讯。香港那边现在的确诊个案呢都是不断地上升的，应该呢都有影响到澳门部分的政策的。今集呢我来看看我们澳门那边又更新了些什么了，好不好？根据澳门日报的消息，政府现在就不排除要求进入特定场所的人士就必须要出示这个疫苗接种或者七日之内的核酸检测阴性证明。社会文化司司长欧阳瑜就说现在仍然在研究这个可行性，就包括针对进入饮食场所等长时间逗留的密封空间，还有也是研究是不是要打了疫苗才可以离境，一旦有决定就会尽快公布。有记者就问到会在什么情况之下实施呢，司长就说还未决定的，但是强调现在这个 Omicron 的变种病毒那个传染速度是快，即使未有决定也是呼吁居民尤其是长者应该尽快接种疫苗的，也是强调长者如果是染疫的话出现这个并发症或者是重症率都是比较高的。现在社工局辖下的长者院舍已经有三成的长者完成了两剂的疫苗接种，他说反应是良好的。另外公务员也是要在下个月21号起上班就要打齐两针的疫苗或者出示7日内的核酸检测阴性证明才可以上班的。欧阳瑜就说希望进一步保障所有公务员的身体健康，特别是需要接待公众的公务员，当局亦都会不断地研究从各个方面去保障居民健康的。现在社民范畴有八成半的人员已经是打了疫苗的，基本上是完成了两剂的疫苗接种。至于居民会不会有同类的指引呢，他就说会一步步地推出，就是说现在在澳门来讲，如果外围的疫情仍然是这么严重的话，是很有机会是要你打足疫苗才给你去餐厅吃饭的。如果是这样做的话，真的变到会跟香港一样。不知道如果真的实施了这个这样的政策，会不会对澳门的饮食业带来一个冲击呢？因为你都知道的，现在经济差了。另外如果你说要打完针才可以再去餐厅吃东西或者去某些场所去娱乐的话，甚至是要打完针才可以入赌场，我相信对赌收来讲一定很大影响的。因为其实澳门本地人都有很多人对赌收是有贡献的。另外餐厅也是会有影响的，有些人可能一家人有某些打了某些未打，咁你未打嗰啲呢就唔会同你一齐出去食饭㗎啦，变相呢一系就屋企住一系就嗌外卖㗎啦。嗌外卖嘅话其实对餐厅嚟讲呢亦都系会少咗一份利润嘅，可能做埋呢赚嘅钱都未必咁多。咁仲有一点啦，佢就话研究緊呢系咪要打完疫苗先可以离境啦。咁如果系打完疫苗先可以离境嘅话呢，咁系唔系都要对等一下呢，就即系话呢人哋亦都要打咗疫苗先可以嚟澳门先至啱数呢。如果唔系冇理由我哋要打晒疫苗先可以出去，人哋又唔使打疫苗都入得嚟嘛，系咪咁讲啊？即系大家要公平啲㗎嘛。咁讲返转头啦，如果系要打咗疫苗先可以嚟境嘅话呢，咁我相信呢那个接种率一定会推得高嘅。因为就上一次嗰波疫情嚟讲都系提出过呢样嘢嘅，跟住呢亦都系有市民呢系走咗去打第一针㗎啦。咁由呢一点可以睇到呢，你只要话系打咗疫苗先可以嚟境嘅话呢，就一定会有啲咁嘅事发生嘅，会推高到个接种率嘅。但係唔知道佢会几时实施，同埋会实施几耐，定係一个长期措施呢，呢一样嘢就要睇返政府点公布啦。咁呢我哋就拭目以待，睇下件事点发展啦。咁今集呢就同大家睇到呢度先啦。大家如果有啲乜嘢想讲嘅话呢，就记得下边留个言喎。咁我哋就下集再见啦，拜拜。